的中埔宫是要天上圣庙，是在地居民的信仰中心。1802年原本要定起，不过因为发现内底有台湾重要的彩绘大师陈寿仪的作品，自民国1805年开始，封指定是原定古迹。咱这间庙是内底一寡彩绘雕刻、石雕，种种方面拢是一寡文物。毋则有一寡专业人士来甲咱提供意见，因此毋则都来申请这个古迹的成立。陈寿仪老师是文化部认定的人间国宝，也袂负受证夺过往。伊的作品真珍贵，虽然目前庙体有加到平仔来保护，不过是会烦恼庙宇的安全性，希望有关单位会使赶紧来修复。现场他对这件事情也表示高度的关注，那希望能够从我们云林县政府的本预算来进行规划设计的一个发包作业。马基台修复的工程会使顺利执行，后民众会当安心来拜拜，嘛保护重要的文化资产。